请您预测今天您觉得谁应该得女主？哎，我希望是我太太啊。第55届金马奖落幕，最闪的莫过于这对银色夫妻邓超和孙俪。虽然两人没有拿到奖项，但在台湾放闪的模样还是让人甜在心里呢。最开心是我太太也入围，哇！掌声尖叫 ，so sweet。对，这是我最开心的，而且可以两个人，我们上午到，然后下午可以去楼下跑跑步，然后去成品看看书，就很充实，不像自己来的时候，总是有种孤独感。然后也没有拿到金马就更孤独了。作为演员来讲，能和张导合作真的是影视人的梦想。我这次不但参与了，还做了张导的电影的女主角，所以已经是很圆满了。但他的圆满跟我没有任何关系。我真要帮你问，我一直在边上点头。对，我真要帮你问，好像跟我没有任何关系。就是您先生在您面前展现两种不同的人格分裂状态，什么样的感受？在家里看到更多种。对，我刚想说。对，在戏里只有两种，太简单了，所以我比较能适应。是。对于我这个角色来讲，别的女演员可能不能 hold 住。是，但你 hold 得住。我 hold 得住。对，因为我的财务都在他身上，所以他 hold 得住。对。从16日抵达松山机场到九环颁奖典礼，都能看到两人相识的样子。难得能在台湾同框，把这场当成两人小旅行，已经让粉丝留下很多回忆。一定是他。还有谁比他美？不可能呢。他变成最帅的人。我帮他说，导演。